是五台山当中最大也是最古老的这样一座寺庙，也就是说也是我们中国佛教历史当中啊这个最早的寺庙，也就是指的这座寺庙了。除了白马，因为它和白马寺相差的年呢只有一年而已嘛啊，也就是说这里也是称为是我们中国佛教的一个发源地起源之地的一个地方啊。首先呢，从这一点我们可以去了解到呢，五台山整个佛教寺庙的历史特别悠久啊。另外第二来讲，就是这一地方的寺庙规模还是非常大的。我们此次来讲啊，有走这么几座寺庙，首先呢，我们要走到的是有菩萨顶。菩萨顶这座寺庙呢，它是一座喇嘛庙，是一座藏传佛教寺庙。因为在清代之后的时候呢，这个藏传佛教传入到五台山。然后传入到五台山之后呢，当时啊就把很多的这个清庙改成了黄庙，就像我们今天要。